大家好，我是林姐，我是昨天早上回老家去了的，给我爸饭桌吃以后就两点多了，两点多回来之后我们这下大雨了，然后我就给我爸打电话，我爸的电话不知道怎么回事一直没有打通，家里的摄像头也看不见，今天给我爸打了几次电话也没有打通，我忙完之后在家熬了点排骨汤，现在已经晾凉了，我准备给我爸送点排骨汤送回去，顺便看一下我爸的电话还有家里的摄像头是怎么回事，我朋友说跟我一块去，我准备骑摩托车回去，我走到我朋友楼下面把他一带，我们骑摩托车就回去了，好了，咱们等会老家见啊，我现在打包了，看排骨汤已经晾凉了，你看油都清了一块了，我现在还是拿这个小盆子打包带回去，装在这个盆子里面。到我朋友家楼下了，他在他娘家了，已经到了他们楼下了，他在他妈这吃饭了。要他馒头烤的走。爸爸，你洗了澡的哈？哦，那你电话咋打不通呀？你电话咋打不通呀？严格打不通。给他你不知道气。哎，你滚开瞧，我不要烧什么你转了，你转好一把掉。哎呦，你晕，那我给你烧水洗澡。那你咋哎呦，咋的话你买你自己买的啥，我不懂得你买啥。我朋友非要给我爸300块钱让我爸自己买东西。啊，现在他不吃，我给他放到冰箱。给你搁在冰箱了啊。这有些菜都坏了吧？这有些菜都坏了吧？会起了吗？对。
爸爸，那我在高头骑一下，我一下下来给你探探摸啊。凤凤不骑，凤凤都在这上。我上去就取个东西。我又到这上面，我小妈他们这来看了一下房子，因为昨天下了一场大雨，我看了一下房前屋后都好着的。我来的时候还带了个狗狗。昨天下午才回去，今天回来那个案板上又掉了灰，我把它擦一下。这灶台今天还算干净，把这案板擦一下。今天不是太脏，因为我昨天刚擦过的，昨天回来刚擦过的，我这擦一下。水缸把水给抽满，这水特别的清澈，凉凉的。这狗狗连肉都不吃，你看。两个狗狗都不吃。这个吃了。太阳慢慢的就下山了，对面大路上已经凉快了，现在用轮椅把我爸推到大路上去转上一圈。